这爸爸讲为这囡仔昏迷，打电话给1922要求救援，到立案送件，规个过程是用743分钟。这爸爸讲，伊真正无法度接受，讲当这个地方政府失灵，中央就应该爱做第二道的防线，但是中央嘛无即时提供帮助，最后是造成无法度挽回遗憾。指挥官陈时中回应讲，爱检讨。恩恩爸爸到尾也是真无奈，讲虽然袂当来接受，但是嘛只会当来接受咯。两岁小男童恩恩等救护车等真久，送病院时不幸过身。爸爸质疑中央1922专线牵着时间。事发讲下晡5点38到57，头一摆卡1922，到暗时6点08，恩恩昏迷，搁卡一摆1922。讲到6点21挂电话1922，拢无动静。一直到8点44才立案送件，到暗时8点56才找到新北卫生局调救护车。恩恩爸爸真正唔知影是安怎对卡第二摆1922到立案送件需要743分钟。整个地方政府完全失能、失控，完全找不到人的时候，我的紧急的求救我能依靠谁？我当然只能想到1922。我觉得很失望，就是他们没办法担起第二道防线。宝贝后生无即时接受治疗，恩恩爸爸真唔甘。指挥官陈时中讲，当时是紧急状况，应该赶紧处理，卖阁检讨1922专线的 SOP。不过恩恩爸爸听到这个回应，事情都已经发生了，我不能接受，也只能接受。现在回复什么东西，恩恩都不会回来的，他就已经被这个体制下牺牲掉。囡仔出代志，中央和地方才意识到流程有问题，即马嘛赶紧做调整，敢若唔望莫阁出现后一个悲剧。不过对恩恩爸爸来讲，即马唔管安怎做，拢已经无法度阁甲后生的宝贵性命换转来。我是陈雅玲，想要跟我一起从零掌握天下事吗？赶紧按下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的订阅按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跟我一起探讨公共议题，给您最专业的华视新闻。